我跟我先生都是制造鞋业，平常和作业紧凑的工厂连接在一起，回到家就希望日子可以慢慢过。当初被落地窗外的绿地吸引而买下这间中古屋，看着绿意，时间好像跟着慢了下来。这个家一共25平，客厅原先隔出了一个书房，我们将它移除，景色能一路延伸。工作上接触很多时尚潮流的元素，平常兴趣反而是收集复古摆件，所以家以木质调为主，看起来温暖舒压。我们希望房子一切简化，把焦点放在老件上，特别添购 Royal System 层架展示收藏。像这台70-80年代的打字机是从古物店挖掘到的，他们都因为时间夹带着不完美与瑕疵，却深深吸引我们。我们使用隐藏式收纳摆放生活杂物，前屋主定制了许多系统柜，和我们期望风格有落差。为了节省经费，我们并没有拆除它，做了一面磁性白板漆拉门遮挡起来，空间简约外，女人还可以尽情涂鸦。客厅很空旷，只放了一组沙发，把沙发推到最后方，女人在家还能骑脚踏车。设计师也设计一整排木质卧榻，可以坐在这聊天外，同时也结合收纳机能。我平常喜欢花很多时间研究各种料理，做了一个窗型玻璃推拉门的设计，打开可以跟家人边聊天边做菜，分心的结果是很晚才能吃到饭，但我们很享受这种慵懒的步调。沿着厨房往私领域走，墙面转角设计成圆弧，动线更顺畅，也因为如此浴室带有弧度，配上仿清水膜涂料与绿色洗脸盆柜，变得好看又特别。卧榻从客厅延伸到主卧，上方摆上床垫，一切从简，我们不希望看到任何电线与插座。卧榻下方就藏了所有的管线与 USB 等设备，还结合卫生纸盒的设计，美观也方便拿取。还没有这个家之前，我们假日常体验不同风格的饭店，作为舒压放松的方式，但现在我们更喜欢待在家里，感受自己营造的生活模式与慢节奏。